大家好，学习语言必须先从最基本的听和读开始，让我们一起来练习吧。上期节目我们通过听读练习一起学习了一字的变调，本期我们再通过2篇小短文学习不字的变调。小宝宝要睡觉，晨波吹，风不吹，浪不高，小小船儿轻轻摇，小宝宝啊要睡觉，风不吹，树不摇，小鸟不飞也不叫，小宝宝啊快睡觉，风不吹，云不飘，蓝蓝的天空静悄悄，小宝宝啊好好睡一觉。本篇小短文中的生词有风、风、浪、浪、树、树、云、云、天空、天空、睡觉、睡觉。不字的变调。本篇小短文中出现了好几处不字，而且读音也有不同的地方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不字不同的读音。不知道，不知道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不客气，不客气，不认识，不认识，能不能，能不能，听不懂，听不懂。不字不是多音字，为什么有不同的读音？我们一起来看。基本上和一字的变调规则是一样的，在1、2、3声音节前读字的本音4声不，在1声音节前读不，不听，不多，在2声音节前读不，不行，不能，在3声音节前读不，不好，不敢。其次4声音节前读2声不，不是，不要，不会。最后呢，在词语中间读轻声不，行不行，走不走，差不多。总结为不字在1、2、3声音节前读字的本音4声不，在4声音节前读2声不，在词语中间读轻声不。让我们再来读一读。小宝宝要睡觉，晨波吹，风不吹，浪不高，小小船儿轻轻摇，小宝宝啊要睡觉，风不吹，树不摇，小鸟不飞也不叫，小宝宝啊快睡觉，风不吹，云不飘，蓝蓝的天空静悄悄，小宝宝啊好好睡一觉。让我们再来听读一篇小短文吧，注意不字的读音。妈妈的爱，王清秀。妈妈的爱像草原，我是小羊，怎么跑也跑不到边。妈妈的爱像蓝天，我是小鸟，怎么飞也飞在里面。本篇小短文中的生词有妈妈、妈妈、爱、爱、草原、草原、羊、羊、蓝天、蓝天、鸟、鸟、跑、跑、飞、飞。让我们再来读一读妈妈的爱，王清秀。妈妈的爱像草原，我是小羊，怎么跑也跑不到边。妈妈的爱像蓝天，我是小鸟，
怎么飞也飞在里面。现在你会读不字的读音了吗？跟着我一起读。不知道，不知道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不客气，不客气，不认识，不认识，能不能，能不能，听不懂，听不懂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如果喜欢我的频道，请点赞、关注、开启小铃铛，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